怒气冲冲地找到老婆。老婆，我问你，是谁允许你弟弟他们搬进去住的？你经过我的同意了吗？如果不是物业的人今天打电话跟我说，你是不是打算瞒我一辈子？你可真能耐，居然先斩后奏。老公，你先别生气好吗？我当时还以为你会同意的，所以就自作主张让他们先搬进去了。我也是左右为难，不知道怎么办了。但是现在事情都已经这样了，要不就让他们住着吧。至于钱的事，我们以后再商量行吗？够了，你别跟我扯这些没用的。我说过不同意就是不同意，这件事没得商量。你现在马上打电话叫他们搬走，我给你们两天的时间，如果他们敢不搬走，我就直接叫物业去赶人，或者我直接报警。老公，你能不能别这样？他们才刚住了几天，现在又要让他们搬出来，你这不是故意折腾人吗？要不让他们多住一段时间，过段时间再说，这是行吗？不行，一天都不能多住。你现在马上打电话，我这可不是跟你开玩笑的，否则的话后果自负。妻子见老公的态度如此坚决，无奈一下只好打电话跟弟弟说明了情况。可是弟弟听完之后还是很不服气，立马就来找姐夫理论。姐夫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我们才刚搬过去住了几天，你就要把我们赶走，你怎么这么不近人情呢？你要不要脸了？就你还跟我讲人情，你说这种话不觉得可笑吗？你以前都做过什么不会都忘了吧？你怎么还有脸搬过去住呢？姐夫，那都是以前的事了，你也太小气了吧，到现在还在斤斤计较。我告诉你，你这套房子我看中了，我手里就只有80万，你就给个痛快话吧，这房子到底卖不卖给我？你还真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什么都敢想。我400万的房子，你拿80万就想买走，真不知道你是真傻还是太天真，简直是异想天开。告诉你吧，如果你真的很想要这套房子，我可以看在你是我小舅子的份上，400万卖给你。姐夫，你说这话也不怕风大傻的舌头？你100万买的房子想让我花400万买，你是不是欺人太甚了？我告诉你，我是看在我姐的面子上，我才喊你一声姐夫，你还真把自己当回事了。我今天就明确的跟你说，这80万你要就拿着，不然一分钱我也不会给你，房子你也照样过户给我。既然咱们谈不拢，那这房子我也不卖了，你们抓紧时间搬出去吧。我只给你2天的时间，否则的话我就报警了，我可没时间跟你这个小屁孩废话。你想的还真美，我既然搬进来了，就不会再搬出去的。这套房子我是要定了，今天就实话跟你说了吧。其实这套房子我3年前就看上了，那时候为了让你把房子过户给我，故意弄成脏兮兮的样子，可是没想到你竟然叫物业的人把我赶走了，把我郁闷了好久。真是看不出来，你小小年纪心眼倒是挺多的。不过我告诉你，上次是我同意让你住，最后只是叫物业的人赶你走，可是这次的性质就完全不一样了，不是我同意你住进去的。如果你不走的话，我可以报警抓你的，我劝你还是乖乖搬走吧，别给自己找不自在。你少在这里吓唬我，我又不是被吓大的，要是我姐给我的，也是她让我住进去的，就算警察来了又能把我怎么样？谁都没权利把我赶走。有一点我希望你搞清楚，那套房子是我婚前就买好的，属于我的婚前财产。你也是一个受过高等教育的人，什么是婚前财产就不用我在这里跟你多说了吧。我才不管这些呢，谁让你娶了我姐做老婆呢？你要怪就怪你老婆吧，是她让我住进去的，现在想让我搬走那是不可能的事。好啊，既然这样，那你就住着吧，到时候你不要后悔就行。等小舅子走后，小凡静下心想了想，他并没有选择报警。几天之后，妻子一脸怒气地回到家。老公，你怎么回事？你是不是疯了？竟然把我们都给起诉了。是又怎么样？这件事你可不能怪我，要怪只能怪你弟弟冥顽不灵，非要霸占我的房子，是你们欺人太甚了。既然是我弟弟霸占你的房子，你起诉他一个人就行了，为什么把我也给起诉了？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我当然要连你一起起诉，如果没有你在他背后给他们撑腰，他敢这么胡作非为吗？我告诉你，我没有把你父母一起起诉，已经是给你留情面了。老公，你先去撤诉吧，这件事是我们做错了，是我们考虑不周到，我现在立马叫我弟弟搬走，买房子的事以后也不会再提了，你就放我们一马吧，我以后不会再这样了。够了，你现在说什么都已经晚了，无论如何我都不会撤诉的。你跟着娘家人和起火来算计我，我还要你这种老婆干什么？咱们还是离婚吧。老公，就为了这点小事你就要跟我离婚？你至于把事情做得这么绝吗？再说了，错的人又不是我，我只是提了一嘴罢了，是我弟弟太贪心了，我可不想离婚。而且你也要为咱们的孩子考虑考虑吧，他们都还那么小，要是离婚了就成了单亲家庭的孩子，你真的忍心这么做吗？
小凡听到妻子提到孩子，也开始犹豫了。他并不想孩子受到伤害，他只是咽不下那口气罢了。这件事你觉得该怎么处理才好呢？